家好，我是杨子，来优酷国际版 APP 用你们的语言打开沉香如屑，和我一起沉浸式追剧吧。他是我叶兰山的妖，该如何行动？需要你的指点吗？不理所为政，他现在是我的妖，我要带严丹回家去。他秉性未清，还需继续教化。他是我叶兰山的妖，该如何行动？需要你的指点吗？不理所为政，他现在是我的妖，你现在就把这法术解了，不然我就杀了你。阁下的意思是让我连你一起抓了？那就试试吧。又开始了，这两个人我一个都不敢得罪，真是大王打架小妖遭殃啊。你要带他走，可曾问过他的心思？好啊，现在我便让你亲耳听听他是什么心意。不许动，出来说话。我终于变出来了，我真是在外折腾那么久，我看看我没事吧。我这破镯子怎么还在？啊？在就在吧，在就在。放心吧，年轻依旧是清丽出尘。我得试试我的妖力还在不在。妖力，你是何人？为何在此？我是……他是我所抓的小妖，之前呢一直藏于我的袖中。听取了王宫诸事，因人知晓你的身份。不过他秉性善良，绝不伤人，不必担心。嗯，既有唐公子担保，圣德便没有什么顾虑了。姑娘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严旦，之前多亏了你给我们线索，这才让我们把安都王的嘴脸给揭穿了。客气了，我还得多谢你们救我于水火呢。不客气不客气，这是我们应该做的。严旦，唐州已经答应圣德送他回师门了，而且圣德这一路端茶送水，体贴照顾，相处甚好，我们两个就不必再次打扰了，就此别过吧。圣德是客人，不必劳烦他。我向来有严旦伺候，所以他必须留下。唐州，你忘了你身上的使命吗？你可谓是肩负重任，而且人妖殊途，就算再舍不得，终究也是要别离的。我相信你懂我在说什么。是去是留，不是你说了算，终究还是要过问他自己的意思。哎，这样吧，这样吧，那我说两句吧。其实我呢，这些日子经历神府、凌霄派之行，还有王宫之事，我也明白了与好友死别之痛，为好友报仇之快。可就算经历了这些，我对世间的人心、世事还有很多的疑惑，所以我想还是周游四方，早日完成与将臣的约定。写出一部名扬四海的戏折子。这么说，你不想回叶兰山了？我当然想回，那是我的家，可是不是现在。咱们下山不是也为了日行一善吗？再说了，唐州已经答应圣德送他回师门了，两个人也不方便，不如我们一同游历，好好体会下人生，还能互相照顾，你觉得呢？刚才不是你自己说的吗？会尊重他的心意。严丹，嗯，答应你便是。